朋友们，大家好！今天我们来维修一款电饭锅，它的牌子是苏泊尔的。我们来看一下它的故障现象吧。先给它通上电，通上电之后，它好像是自动煮一样，但是它又不加热，这个按键怎么按都没有反应了，这个取消也取消不了。它里面连动都不动。那这个功率表的话只有0.33左右。下面我们就把它打开，看一下里面到底是什么情况。先把电拔了。这个底下我已经打开了，打开之后发现这里应该是进水了，这个地方很湿，还有里面很多那个小强，这里面。下面我们拿个风机吹一下，看能不能把这个问题解决掉。这里面很湿，看到没有？这应该是洗的时候把水倒到里面来了。下面那里有很多蟑螂，然后呢，用吹风机热风把它吹走了之后再把它这个电路板还有底下那一块电路板用酒精清洗了一遍之后这个电路板就修好了。现在我们通上电，看一下，插上电源，然后呢，你看，现在你看功能都可以选了，已经修好了。你看现在按这里吧，主轴吧，按启动，那已经可以正常了。就是里面进了蟑螂之后，全部清洗过，用酒精清洗过，这个电饭锅就这样修好了。好了，本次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感谢各位网友的观看。喜欢观看我视频的朋友，给我点关注、点赞、转发，谢谢。我们下期再见，拜拜。